另外，咱们看到这个国内的房地产啊，这个世茂集团啊，这个从昨天我们直播完以后，国外的好几个基金都跟我联系，说这个他们有世茂的融资啊，票据贷款啊，金融贷款啊，完了，那完球蛋了是吧？还有一个就是在国内啊，几个省现在这房产是到了灾难的情况下，而且不让卖，不让转让啊，还得配合银行所谓的还贷款。这老百姓可咋活嘞？然后大家看到现在国内现在准备好的是啊，大肆宣扬核武器，不惜跟美国打核战，那就是打火战不行呗，那就打核战呗。原来不是说解放军有几百万大军吗？啊，45分钟就攻台嘛，那还打什么核战呢？瞎胡吹牛啊！这个另外一个就现在北京、上海啊、京上广就这种地方都要限电限水。限电限水限行，在家待着，还让吃饭还要清盘，那下一步干啥呢？不让卖房，还要还贷款，那下一步干啥呢？然后在香港，大家看到了，香港现在简直是疯了啊！就香港的很多企业啊，都要北上到深圳啊，是北上去表忠心，然后捐款捐地，而且明确被告知，你想跑你也跑不了。1年前我就告诉了香港人，不会让你跑的。你想跑就跑，不可能啊！多可怕，兄弟姐妹们！然后大家看到现在美国、欧洲的一系列的行动，这一系列的行动的背后意味着什么？就在今天，我听说某国际军事组织啊要召开紧急会议，应对随时突发的在台湾发生的战事。大家看到普京和习太阳开会的时候，习太阳的咳嗽惊动了整个半个世界。哇塞，什么样人能这样一个咳嗽的惊动半个世界呢？在历史上想想。然后大家看看冬奥会的事情，听说习太阳相当的不爽，必须要30个国家啊领导人，不能低30个领导人要来参加冬奥会，到底能来多少呢？你说哪有家里边开 party 啊，强令家人上街上去拉客的？人家不愿意来，送吃送喝，送金牌，送少女，还得有条件的让家人出去跪求人家来，这叫什么 party 呢？荒唐啊！现在目前看这个病毒啊，奥密克戎非常的危险，进入肺里面啊，它的这个倍数啊，在里边活跃度几10倍，非常危险，务必小心。而且呢，说这个长期潜伏，即使吃完药好了以后啊，还身体的反应很大。一定要小心，兄弟姐妹们。